男人闯进酿酒的烧锅，揭下裤腰带就往酒坛里撒尿，谁也没想到，竟阴差阳错地成就了一代名酒。他之所以如此明目张胆，因为他为九儿报了仇。于占鳌跑到土匪窝，将尖刀抵在三炮脖子上，三炮一动不敢动，问怎么得罪了好汉。听到于占鳌说出九儿名字，忙说自己根本没碰他，麻风病的女人他才没兴趣，他只是求财。兄弟，你不信，割了我的脑袋。于占鳌拿开菜刀，却被三炮一脚踢飞，手下胡二要拄了于占鳌，他让于占鳌往前走。涂三炮，你不仗义！我刚才没宰了你，饶了你一条命，你他妈的冲我下黑手！三声枪响过后，三颗牛头应声落下。于占鳌惊魂未定，三炮虽是匪类，但还算有江湖道义，放他走了。酒坊今天酿出了新酒，九儿自然要去看看。伙计们只穿了一条内裤干活儿，九儿倒也没有羞涩，还亲自烧火参与劳动，在罗汉大哥的指挥下井然有序，鲜红的头酒流出。罗汉大哥浅尝一口后，便让伙计接出新酒。大伙端着酒碗站在酒神前，罗汉起头，伙计们跟着唱祝酒歌。随后罗汉端给九儿一碗，九儿一饮而尽。于占鳌逃回18里坡，在众人的注视下，揭开裤子撒了泡尿，随后走到九儿身边。你看着，我给你出赠。这是烧锅上最累的活，他卯足力气，将赠里的酒糟往外扬，众人纷纷后退，只有九儿待在原地，看着于占鳌黝黑的腱子肉，不知是被迷住了，还是酒劲上来了。他呼吸急促，满脸通红。于占鳌转头看到九儿，将他身上的酒糟擦掉，接着打横抱起，把九儿抱回房间，顺手还关上了大门，以此宣示自己的主权。伙计们没人敢上前。晚上，罗汉大哥睡不着，他突然闻到一股浓烈而醇厚的酒香，便来到那几缸加了料的酒前。他喝了2口，发现这酒格外的香。罗汉赶紧抱着酒缸来到房间，跟九儿报喜。开门的却是于占鳌，他眼神中的落寞一闪而过。罗汉调整好状态，让掌柜的给酒起名。咱这地界叫18里坡，就叫它18里红吧。九儿，18里红搁在门口了。罗汉不再称九儿掌柜，当晚他便离开了酒坊，去了哪也没人知道。时间一晃而过，9年过去了，酒坊的生意越来越红火，18里红远近闻名。于占鳌和九儿的儿子也已经9岁，九儿忙着照顾孩子，抬头一看，竟看到熟悉的身影站在土坡上。九儿赶紧去追，一直追到青沙桥，却也没追上人。一转头，于占鳌蹲在桥头。安生日子没过几天，鬼子来了。7月份，日本人的公路修到青沙口，用枪胁迫农民毁掉那片野高粱，其中有老人有孩子。附近村庄中，所有人都被叫来这片高粱地。猜到的高粱地里，肉铺老板胡二正在剥牛皮，他刀工不减当年，没多久就将牛皮剥下，将血淋淋的牛皮盖在鬼子车头，作为胜利的象征。这时鬼子拖来2个人，要他剥人皮。